有什么价值，对吗？留下来我们什么？对，你要爬玉山的途中往这个溪谷看，就只有这一片没有砍。那这边这个工作站跟这个林道，以前就是花木用。啊，那花木有两个主要区，一个区域什么？就这个山谷，就对面这个地方这个整个山谷。好，所以说这边会有一个林道过去，我们看我们时间有没有20K 以后，我们这边11.2K，20K 以后的地方。啊，那这边呢，我们这边种了什么？就这比较晚期种了，就不是种柳杉了。这边只要造林，只要什么？只要就红桧。好，那我们这边就给大家看一下哈，来后面这一棵，有没有看这一棵？这个很像什么？很像那个寿桃哈。非常的密集，这个干非常的直哈，非常的密集，非常的绿哈。你看这一棵什么？就很稀疏，对不对？好。这个是有红红的，对不对？这个完全的密集，对吧？这是红桧，这是什么？这是扁柏。好，那真正的桧木，台湾最贵的桧木不是什么？不是红桧，是扁柏。好，我们一直以为红桧有个桧的嘛，这真的还好。那所谓的 hinoki 就什么？就这个扁柏，这个是 manihi。所以我们看一下哈，来，我这边来的每一个，这是一个枝条。好，这个枝条上面是有长一个小凸起，有，那叫什么？那叫叶子。所以这样的叶子嘛，就是这个叫鳞片状叶，鳞叶。好，这个鳞叶多小呢？你每一个小凸起呢，什么？它都只有0.1、0.2公分。好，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哈，这个什么？它这个凸起的部分，它的叶子什么？是旁边两个会什么？会靠在一起的，两个这样靠在一起的。靠在一起哦，只有基部相连。尾巴是什么？是分开来的。好，对，好，这样没问题哈。好，接下来是什么？是上下也有两个，又什么？又在一起来。好，红桧跟扁柏都一样。好，红桧扁柏都一样。但是如果说你看到什么是有分支的话，哈，在分支的情况下，这个什么？这个两个相对跟两个相对什么？就什么？就有点混乱。所以你不能去找那什么有分支的地方。就要找一根直过去没有分支的地方嘛，你就可以分得清楚，这样懂吗？这个，嘿，如果我们找一个的话，这样，这个的，对，好，像这个直的没有分支的嘞哈，你就可以看到旁边两个，中间在两个，中间那个地方什么，这什么比较短比较胖，旁边的什么就比较什么比较狭比较长。所以都是四个。嘿，4个是的，这一个组成，一直延续啊，等于它这样一节什么接上去的。左右的叶片比较大，中间上下的叶片会比较短，比较小，嘿，比较胖。旁边的是比较细，比较长。好，这样看得出来哈。好，对，这两个不管是红桧跟扁柏都是这个样子。好，所以说好，如果说我们再看，如果我们把红桧跟扁柏两个拿来比，我们刚刚说，如果说你看到的是扁柏的背面，我们看一下正面是比较亮，对，比较黑，对不对哈？好，比较墨绿哈，背面怎么是比较什么？比较黄绿一点。好，如果是扁柏的话哈，它的两片叶子的中间跟上面两片叶子嘛，只要是叶子靠在一起的中间，对吗？就有白色的什么？好，这个魂，好，涂在上面。好，如果是红桧的嘛，就没有这个白色的魂。对。好，所以好，我们这样弄清楚了哈。所以红桧扁柏不会弄错了哈。好，如果在这之后我们再观察，如果我们看到什么那个叶子的尖端，好，如果是红桧什么是向外张，而且一直尖到什么尖到很尖哈，所以你摸着会有点刺。对。好，如果是什么是扁柏，它尾巴什么是钝的，而且稍微什么往内凹。不是往外张的，是稍微往内凹。扁柏，一点点啊。好，而且什么是钝的，往内凹是扁柏。如果是什么是尖的，向外张是什么？是红桧。安尼清楚无？清楚。安尼分得出来哈。安尼咱敢有大成功？有。带个扣起这边的，这样赞的大成功。不能只靠那个白线来辨认啊。那白线有的时候哈，有的时候会不明显，因为这一颗是很明显，但是并不是每一颗的都这么明显。对，如果说我们看到白线的话哈，你可以分出90%，但是还有10%会什么漏网之鱼。对，我们再加另外一个特征去两个加在一起，那我们就几乎什么这个达到什么100%。
哎，好，所以说我们再一个来，我们在这里一样，我们如果再看到这个树皮，因为有的时候你看不到树叶，对不对？我们看到树皮什么？是很厚的，好，叫搞咔咔，好，好。如果我们再看再加上这个树乳型，扁柏是什么？是比较圆筒型、比较密集的，好。还有说它的叶子嘛，如果说你从整个看整株什么是非常的翠绿，非常的密集。扁柏是比较什么？比较红块是比较稀疏，而且什么上面会什么会有红色基部会什么会有红褐色的什么啊这个枝条叶子。OK， 来我们远远的看这一颗，哇，好有看到好，这是3颗，好尖出去的嘛，这是柳杉对不对？它的枝条是什么？是往上。而且是四面八方的，你看这一颗的这个的这一个中间的两旁的枝条的嘛是下垂的，而且是排成2排的，好下垂的。但是这样的形状呢是什么？在高度20-30公尺以下是可用的台湾杉。如果它高到什么？高到30公尺以上，40公尺什么？这什么就变成就是变成了成株大树。这个时候什么就不会有这样的现象。这个现象什么就只有小树的时候，这个枝条会什么会下垂，而且它是排成2排下垂。好，如果是柳杉是什么，在枝条旁边什么是螺旋状，四面八方都有的嘛，而且是上举的。朝上的。哎，对，这是什么？这是2个很好分的。另外一个我们再注意一下，如果是台湾杉这样的嘛，像这么叫小树的时候，这个我们刚刚讲不是叶子的两旁不是有2条气孔带，总共4条气孔带吗？一侧各有2条，总共有4条，对不对？柳杉是什么？是没有的。好，所以说柳杉是没有白色气孔带。所以如果说我们看这个台湾杉，如果远远看什么，它会什么？会好像有铺白混。铺白混念的嘛，因为有那白色气孔带的关系。台湾杉有白色气孔带的嘛，所以你看起来会好像有铺白混。如果是柳杉，它什么？它因为没有白色气孔呢，对整个什么是翠绿色，不会有铺白混的感觉。那老师，我们用放大镜看，怎么感觉好像还是有，但什么？它不明显。对对对，非常的不明显，比跟台湾杉比起来的话，非常的不明显。所以还是算还是有，但是不明显，不显著。但是我们台湾杉什么是非常的显著，好，非常的显著。好，所以说像这样子哈，那这个是什么？这是小树的时候的台湾杉，是这种跟柳杉一样的嘛，是镰刀型会刺人的叶子。但是它长到什么？长到如果超过40公尺以后，这长出来的新叶什么，就变得很短、很胖，就会变成什么？变成鳞片状那什么那个样子。就这样什么？我们那个扁柏哈，不是左右两边的叶子什么，是上下的那个叶子那样的形状。好，所以什么就会变哈？我们知道丑小鸭会变什么？变天鹅。还有呢，毛虫会什么？对，蝴蝶。有鹅啦。我们都女大什么？那男生呢？男生比较不会变哦。Really？ 哎，这个我们鸟类知道，如果鸟类有雌雄的东西啊，那都一样嘛哈。好，只要有雌雄分别的，哈，那个只要照顾后代的嘛，都不会变嘛哈。好，不照顾后代的嘛，小时候跟长大有什么就差很多嘛哈。不照顾后代，不照顾后代的，照顾后代，照顾后代呀，不会，嘿，来，你的思考跟我距离很遥远，你的生活方式跟我们生活的，来，我们看一下哈，我们鸟类嘛，鸟类可以分成2型，一型叫早熟型，一型叫什么？晚熟型。早熟型是什么？叫什么？叫雁鸭类的。好，就它孵出来以后，是吧？又由青鸟去带它的嘛。我怎么做，你跟着我怎么做，我不喂你哦。我是做给你看，你自己的什么要去找东西吃哦。哦，这叫雁鸭类的。那这一类如果是带的小孩子的什么，它是不漂亮的。因为如果它很漂亮的嘛，它的后代什么就变成敌人攻击的目标。好，如果漂亮的那一只人什么是不带什么？不带后代的，所以如果说要养育后代，什么是晚熟型？这个青鸟叫什么？就什么就要去找东西去给喂啊。那个小鸟是什么？是在那边眼睛也不打开，嘴巴打开，什么叫无底洞？头，哎，投到什么？投到这个无底洞，这什么？这个黄色的框框不见了啊！这什么？就你走你的阳光道，我过了什么独木桥。
他就把他赶走，叫他自己继续生活。不用赶走你嘛，你跟我就没有关系了，我们就妈妈断绝就飞走了关系，嘿，对妈不对？妈就断绝母子关系。对对，不仅母女关系，亲子关系，哦好，不是母子关系，亲子关系。对，在这里面嘛就不一样。如果是那晚熟型的，是亲鸟、公母鸟的嘛，都一起喂的嘛，因为它需要食物质量的嘛太多，好，而且甚至什么演变出的嘛，叫一个大家族来什么来喂它，这样的嘛，台湾蓝雀就什么就是这个样子。因为什么？尤其很多的大的鸟，它要养很多的时候，好，就什么？这是我们用了解自然方式去处理，不是用我们的什么？好，接下来我们说，如果是雁鸭这一类的，好，如果是带着后代，我们大部分什么？我们都很清楚什么？就是母鸟嘛，好，母鸟好像什么？就是什么？就是有责任哦，我去孵蛋嘛，哈。但是什么？也有很多什么是公鸟哈。来举看看，有哪几个种类是公鸟的？公鸟孵蛋的，公鸟孵蛋跟什么？跟公鸟带小孩的。企鹅，我就不知道，企鹅一次还有了。我们台湾有的啦。老是讲那个天边海角东西的啦。彩玉、水蛭，好，这是非常有名什么？就是什么？这是爸爸带什么？带小孩的。妈妈什么？很漂亮，对什么？花枝招展，吸引公来什么？生了蛋以后什么？就留给他什么？他会照顾的嘛，对，一点他什么，他可以生好几个窝，好几窝个蛋。好，彩玉跟什么，跟水蛭是台湾什么非常有名的什么，大家都容易接触得到，是吧？是爸爸带小孩，爸爸不漂亮，妈妈很漂亮，很漂亮的嘛，都不带小孩。带小孩都不漂亮。老师在讲，好像在讲人哦。那是你自己乱想哎。不带小孩都漂亮，你自己乱想哎，我说没有这个意思哎。是那个。